周老师你好，这次非常感谢您能参加加拿大第四届国际文化艺术节，然后呢想简单问一下您这次参加的一些心得。谢谢啊，这次被邀请参加这个国际艺术节我也很开心，但是因为我画的这个吧就是小众，现在呢是刚刚就是慢慢兴起的一个派别吧。钢笔画呢是早就有的，它现在被分在硬笔画里面，以黑白为主。钢笔画呢它主要是说以线条，一支钢笔嘛，它的线条来刻画这个物体。我的那个画呢，有一小点点就是说它的特殊的地方，特殊的地方在于哪里呢？我挑战用一支笔，就是一个 size 的这个笔，不像就是说有些人画呢，他是说画细的地方就挑细一点的，画粗的呢就挑粗一点的。我呢挑战一支笔，一支笔用轻重笔的走向来刻画这个物体。我还挑战呢在画的时候，比方说这幅，我挑战我画的植物，我的画的对象，我要让你区别出来这是什么树种，不是全黑。我还挑战我的这个黑影里面呢也要有层次，这是我要想塑造的一个性格。你在看的时候呢，就是各种草基本上就是你可以分得出来，不是混在一坛里面。非常感谢你的介绍，那我想向您请教一下，这幅画大概需要您花多久才能够把它完成呢？这幅画呢，我在看到这个环境的时候首先被它感动。我选这个题材的时候我不需要去选很高大上的，因为这个疫情嘛，我就看了身边很多接近我们的环境，我都深深的被它打动。就是在路边，在你的房檐，在你的院子里面，从你窗台看出去的是很平凡的，但是呢这个平凡你仔细去看它都很生动。所以我现在就是选择的是平凡的一支笔，画平凡的景。像这个呢是全开的纸，差不多要画一个多月吧。非常感谢您对这幅画的一个介绍，再次感谢您把您的这个非常了不起的作品带来跟我们跟加拿大还有华人一起分享，谢谢。谢谢你，谢谢。